皮肤颜色的世界。每个人到了18岁，他的皮肤就会自动换颜色，颜色越好看，这里的人就会对他越恭敬。呼，起床了，今天可是老龟18岁的生日呢，不知道他的皮肤颜色是什么。挖去，老龟，你的皮肤颜色好好看。那当然，你不看看我是谁，以后谁敢欺负你，我罩着。哈哈，老龟鹦鹉，走吧，上学去了。哇，徐甲炎，你的皮肤好好看，都别吵了，上课。徐甲炎，明天你搬到第一排来坐吧。我去，皮肤好看的待遇就是好。走吧，老龟，去庆祝你生日。老板，来一份火锅。我去，那个人的皮肤颜色好好看。老龟，明天就是你生日了，不知道你的皮肤颜色好不好看呢？你的都成这样了，我的还不能好看。哦，对了，我妈妈今天给我了一个任务，要我去还钱，我就先走了。好的，老龟，拜拜。应该就是这了吧？那个有人吗？会还在睡懒觉吧，进去看看。哇塞，他家好温馨好干净啊，去第二楼看看他在不在。咦，第二楼也没有人啊。是谁在我家？赶紧下来。他应该回来了，去给他还钱吧。你为什么会在我家？你不会是小偷吧？不不不，你误会了，我不是小偷，我是来替我妈妈还钱的。我听见没人回应，以为是在睡懒觉，所以我才进来的。好吧，反正你也不是故意的。是啊，还你钱，我先走了，拜拜。呼，终于到家了，幸好我有理由，不然有可能会被他骂一顿。今天可累死我了，赶紧回去睡一觉，明天看看我会变成什么颜色。终于起床了，看看我变成了什么颜色，希望我的命运可以混好一点。我去，竟然是白色死神，听说白色死神还有一个好朋友。我们走吧。没有意义，请你当作我。老龟，你真的太好了，我先玩会电脑哈。一人完成两个人的不同关系。谁呀？来了。看你还不怎么又是你？这是我龟家。什么鬼？我龟是你老婆？算了，你进来吧。老婆，今天我要和你睡。当然可以了，宝宝，但是老龟，你不是答应我，滚开，别叫我老龟，我先恶心。我告诉你吧，我已经有新闺蜜了，她的衣服颜色比你好看，比你有钱。好，那我走。你就是我龟部徐家乐的闺蜜吧，祝你们久久，呵呵，以后离我和我龟远一点。哎，今天又是难过的一天，这算了，还是搬家吧，搬得越远越好。有人和月都曾爱过你，可是潮汐更何在有情人的海底，那最潮湿的你就住这个多米酒店里面吧，看起来环境还挺好的。你好小姐，我要住这个酒店。好的，10000钱哈。 OK， 你就住三零一房间吧。就是这了。
还有个大电视，虽然有点小，但是可以住人就很不错了，就住一晚上吧，这里有点贵，出门散散心。你好小姐，我是明神，你的身份我们不小心搞错了。什么给我的身份分配错了？那我的身份是什么啊？只要你到一个没有人的地方去，随便做一个表情就可以换回。好的，多谢你了。桥底下吧，这里好像没有人。什么鬼，我竟然变成了世界统治者。 HH 徐家乐，你们完了。你怎么变成了世界统治者？不一定是我看错了，给我打。干得非常不错，我也该回天界了。